好，我们可以看到那个手表和手机呢是几乎是同时的，几乎是同时的哦。那我们也可以直接从手表这边去关闭闹钟，这样子，你可能手表是戴在通常都戴在手上，睡觉你也不会拔起来，但是呢，你的手机可能是放在床头边，或者是放在客厅外面就充电，或放在别的地方再充电，但是你就可以直接从手表去关闭闹钟。好。